哇，是小红菇哎！我第一次见到小红菇哎，可以跟你做朋友吗？好啊，可以啊。那我们现在起就是好朋友喽，哈哈哈哈！嗯，是好朋友哦。那我可以摸你的头吗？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朋友啊，摸一下没关系吧？不要啦，我不喜欢别人摸我的头。摸一下而已，又不会掉一块肉。不要啦，我不喜欢这样。就摸一下而已，又不会怎样。可是我不喜欢啊。你很毒哎，就摸一下而已，会死啊。啊！不要不要不要摸我的头！你走开，你走开啊！我就是要摸的，怎样？不摸一要下不会不死。要不摸一下要！不会死，摸一下不会死，摸一下不会死。都是你不好，明明就叫你不要摸了。都是你不好，都是你不好。